底，将阮一个一个三角自质带到你的面前。主啊，阮的心因为你来欢喜，因为你的保守一日过一日，从来毋捌停止。因为你的看顾一站搁一站，牵着阮的手，直到今仔日。无论阮这礼拜经过什么款的劳苦，面对什么款的重担，承受着什么款的试炼，今仔日阮拢要放落伫你的面前来得到安息。主啊，这是阮全心全意将所有的颂赞来献予你。愿阮所唱的诗歌，不单是声音，乃是心灵的献上。愿阮所献的敬拜，不单是仪式，乃是生命。因为你配得阮一切的乐乐，配得阮一切的尊严。主啊，愿你感纳阮的敬拜，愿信心亲自运行伫阮的中间，拍开阮的心，互阮的灵搁一摆来刺起来。相信阮每一个兄弟姊妹，有一粒较无的灵，要来亲近你，来听你的声，甲你三角来结连。愿今仔日的敬拜中，阮会当真实来甲你相拄。伫诗歌中，阮得到新的力量；伫祈祷中，领受新的愿望；伫同在中，伫你的同在中得到新的开展。阮安尼感恩恳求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阿门。单单用一粒清气无下数的心来到主的面前，愿意来求讨，咱三角来祈祷。主啊，我将我家己的罪，来摆在你的面前，主啊，恳求你的宝贵的圣灵来使我单单将我一个清心无下数来到你的面前。请天父上帝，只是阮安静来到你的面前，放落阮心内微软，单单来用。主啊，你讲的话，你的话讲，阮若承认家己的罪，你是信实，是公义的，一定会赦免阮的罪，洗净阮一切不义。天父，阮相信你的应允，也愿意诚实来到你的面前，承认阮所犯的罪。主啊，阮承认阮常常嘴讲信靠你，心却完全无来交托你。原来敬拜你。却无时时来顺服你，愿祈祷，却无定耐心来听候你。主啊，阮承认阮的心容易来骄傲，容易来比较，容易来看家己的较好，
无看到别人的软弱。想会对的做，一项一项来交伫你的面前。阮常时也想将阮所无知觉到的做，也专门摆咧伫你的面前，恳求你来赦免阮所有的罪。主，阮恳求你的赦免，毋是因为阮会肯定，是因为你是信实，你是公义。求你用耶稣基督的宝血洗净阮的心。更新阮的性命，互阮今仔日的敬拜对悔改来开始，将阮的心重新来献上伫你的面前。愿咱的感恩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名。这是咱嘛为着咱台湾这个国家、世界的局势，也常时为着复兴台湾正教会会当成做传扬平安福音、救赎稳定的教会，咱献上咱的祈祷，将咱台湾。这个土地献进主的面前，恳求主来引带咱头前的路站。咱三角出声的祈祷，亲爱天父上帝，你是掌管天地，你是掌管数万人万国落伫你的手中。主啊，这时世界局势动荡不安，战争灾乱甲不义充满，有人的心失去方向。我们为着这世代来向你仰望，恳求你的怜悯，你来怜悯列国。互动乱战争的所在，会当得到你的和平；互受苦的人会当得到安慰。天父啊，我嘛要将阮所爱的台湾全然交托你的手中，恳求你保守阮的国家，来树立公义、廉洁甲智慧，来掌管即前的成就。互这个所在会当行伫公平甲真理中间。主啊嘛，常是为着咱台湾众教会来祈祷。恳求你的圣神大大来管辖，互伊向你的百姓，互教会是一个复兴的所在，是火热听主，彼此相听，合一祈祷。愿正教会诚做更加严，勇敢来传扬平安的福音，见证基督救赎的恩典，互更加侪来人礼拜你、归向你，将一切献上阮的祈祷，感谢阿罗你。这是咱嘛为着咱家己教会兄弟姊妹咱来祈祷。求主保守咱的心，无受到攻击，有平安甲喜乐，有信心甲毋忘，互咱甲厝邻的人关系和睦，大家家庭成员的身心灵拢会当健康，也为着咱的工场来工作、职场甲学校，也是同事同学中有好的人际关系来献上咱的祈祷。相信咱嘛为着经济的问题的稳定，解决财务的困境，也甲是个人的身心灵健康，也是有心灵忧伤、身体病痛兄弟姊妹，也是厝里的人，咱献上咱的祈祷，咱三角出声的祈祷。现在我们将阮家己，搁将阮教会兄弟姊妹全然交托伫你的手中，主啊，你是阮的牧者，你知影阮心内的软弱甲需要。恳求你保守阮的心，我们免受到对敌的攻击。我伫你的内面有平安、有喜乐、有信心、有愿望。主啊，求你帮助阮甲厝里人关系和睦，彼此相听。感谢你，主啊，为着阮的工作、职场甲学校来祈祷。主啊，恳求你的智慧手持阮，互阮伫所有不管是同事还是同学中间有美好的关系，来活出主你的见证。主啊，嘛将我的经济全然交托你的圣手，主啊，求你供应阮一切所需要的，来解决阮所有财富的困境，互阮经历你是丰盛的上帝。慈悲怜悯的天父上帝，这时我嘛要同心来到你的面前，我要特别为着教会中身体病痛、心灵忧伤的兄弟姊妹，向你献上阮的祈求。主啊，你知影每一人的状况，你知影阮肉体的痛，也明白阮心内的重担。有的痛不是人看袂到的。啊，毋过日日逐工拢压伫阮的心内，主啊，恳求你喜乐怜悯，求你医治的信手灵教，无论是有病痛的，还是突然的软弱，主啊，求你亲自医治扶持。主啊，对心灵受伤、情绪无好、忧伤孤单的兄弟姊妹，求你用你的同在来慰慰因，
用你的话语来安慰因，用你的平安来甲因三角地地。当因气力无够的时，求你成做因的力量；求因的目屎流干的时，求你成做因的瓦壳。主，阮相信你是医治的源头，你要互阮大家拢会当伫你的平安中来成长，平安中来行走。主，阮要将主啊上时，阮嘛要为着失丧亲人的家庭献上阮的祈祷。主啊，你知影因心内的痛，你看见因无法度讲出嘴的哀伤，你也明白迄种失落、空虚，无法度用话语来形容的痛。主啊，恳求你亲自临到因的中间，用你的同在来慰慰因，用你的疼来扶持因。求你差派安慰的信心进入因的心内上软弱的所在，对天来，将对天来的平安甲盼望一点一滴宣示予因。主啊，当因流目屎时，你亲自来拭去因的目屎；当清明时，求你成做因的瓦壳。愿你的安慰超过阮所讲的言语，愿你的平安超过阮人所理解的。求你陪伴因经过这段忧伤、哀伤的过程，求你的疼来引带因，伫因上疼时，知影你无离开因；伫因上软弱的时，知影你有愿甲因抱牢的。阮将因全然交托伫你的手手，愿你亲自来引带因，将一切献上阮的祈祷，感恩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阿门。教会所有的事工、牧者团队、中职同工、服侍团队、团契首长，全然交托伫圣手，主的圣手。主啊，咱嘛为着咱教会属灵的气氛，人较无信心，我有充满主能力的祈祷，听通上帝的话语，热情的敬拜，咱献上咱的祈祷。咱嘛常是为着咱说到50几年的逐项事工来祈祷，咱嘛要感谢主来带领，互咱场所举办小组事工研讨会当顺利来完成。咱总共有261个人，27间教会，甲5位讲员来分享因的服侍的见证。感谢主的引带，互咱富强教会50周年。不单是咱家己咧庆祝，佫是将主的恩典、主的荣耀来遍传伫台湾这教会。咱为着这个事，咱三角来祈祷。是袂忘将阮所教的所有同工、所有事工全然交托你的圣手。主啊，你呼召阮，像是你的你殿中共同的服侍者。主啊，恳求你将信心的恩赐、服侍的智慧甲能力。阮的牧者团队、中职团工、服侍团队，佮所有团契首长干部，互因伫一切事顶面，拢有你所赐的力量甲恩赐。主啊，要为着阮教会属灵的气氛，
分属你氛围来祈祷，我信心甲伫阮的中间，我们较无你的同在，我欢喜来祈祷，全是来较无你的话语，用阮的热情的敬拜来荣耀你，我阮教会诚做圣神火热敬拜的一个团体。主啊，我们搁为着大使命来献上阮的祈祷，恳求你使用阮的教会来勇敢传扬福音，来带人来归认主。主啊，互较侪人灵魂来得到救，来建立主你的国度。主啊，我为着阮50几年一切的安排时间交托你，恳求你赏赐阮合意的心，一切的时间，我会当照着你的恩典甲旨意来完成，来见证你的荣耀。主啊，要满心感谢你，因为一切的计划、一切的筹备、一切有备且成就，拢是伫你的带领中来完成。伫昨的小组时间研讨会，你赐落你保守来顺利完成。阮看到你亲自来引带无同款的教会、无同款背景的兄弟姊妹，同心来寻求你，合适你的心意。有每一个参与的，拢毋是偶然，而是你美好的安排。主啊，阮感谢你用阮所有的人，互阮不单单是来参加一个研讨会，上时是来建造、装备。我嘛，互你看，我嘛感觉我嘛，互这个时间来，互阮教会来成做一个合一的团队，互阮所有参与伫中的同工，拢会当得到主你的荣耀。主啊，要将一切献上阮的感谢，互阮说到50年，拢成做你的恩典的记号，将一切献上伫你的面前。感谢主，你来恳求主，你来引带阮未来所有一切，拢会当得到主。看过，将一切献上阮的感谢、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上次咱嘛为着今仔日主日的礼拜，献上咱的祈祷，互今仔日所有的服侍同工，会当伫服侍中来经历上帝的同在，单单归荣耀互主。那么上次为着今仔日牧师的传教的信息，来献上伫主的面前。咱三甲出声来祈祷，真是袂完，感谢你带领今仔日主日礼拜，更加来较无你的同在，求你今仔日伫阮的中间来启动阮，使着较侪较无的灵敬拜的灵，乐的灵，我用心灵信心来敬拜神，我将今仔日的一切敬拜、传扬、甲服侍，全然交托伫你的手中，愿诗歌、祈祷、奉献、甲信息的分享来荣耀你，来高举你的圣名。我们将今仔日的讲完，咱夏牧师全然交托你的圣手，恳求你高我伊的嘴，互伊所传讲的信息满有能力，成做正兄弟姊妹的造就甲安慰。愿阮今仔日所做，拢会当为着荣耀你来行，将一切的荣耀归伫你。愿会感恩恳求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请下机会，咱为座位中来起立，咱三个来敬拜神。上帝已要保护你。
继续弹，水继续压，咱用这条诗歌来敬拜咱的主。Make
三甲来。